只能用他们的武器控制头足很大的敌人，这些就在于速度。Thank you.
为了研究和接近虫族建造的，他们这个种族的生存就全靠它了。我很高兴看到他们有些存活下来进行繁殖。
就是一点的男人了，这么多人一生难当，也该有点面子。绝不能落入虫族的手里，虫族正在扩散，我们必须快点。